画面展示的是毒蛇毒液采集过程。首先被取出的是铜头蛇，其头部呈典型的三角形，体背具深色横斑花纹。工作人员把铜头蛇拿出来放在桌面上。铜头蛇属于腹蛇科，其血循毒素具有较强的溶血和组织破坏能力，对人类有显著威胁。工作人员使用蛇钩固定铜头蛇头部，随后徒手抓住蛇的枕骨区域并将其提起。当蛇张大嘴巴做出攻击姿态时，他迅速将蛇口凑近采集杯，蛇本能的一口咬下，淡黄色的毒液瞬间顺着毒牙滴入杯中。这是标准的手工毒液采集流程，要求操作者手法精准而反应迅速。毒液收集完成后，工作人员把铜头蛇放回盒子里。第二个被提取毒液的是棉口蛇，其头部同样呈明显的三角形状。棉口蛇的毒液以血循毒素为主，毒性强烈。工作人员用蛇钩固定棉口蛇的枕骨，并将其提起，将蛇口对准采集杯。蛇在应激状态下会本能的咬合，第一次咬后毒腺尚未排空，可以进行第二次诱导咬合，以采集剩余毒液。二次咬合采毒是提高单条蛇毒液产量的常见操作。工作人员将棉口蛇放回饲养盒，接着取出响尾蛇。响尾蛇的头部同样呈三角形，是腹蛇科的典型特征。作为分布最广、种类最多的毒蛇之一，响尾蛇的毒液以血循毒素和神经毒素混合为主，毒性强烈，每年造成大量蛇伤案例。工作人员采用相同手法操作响尾蛇，固定蛇头，捏住枕骨，提起，将蛇口对准采毒容器。响尾蛇在应激反应下张口咬合，毒腺受挤压，将毒液经毒牙导管喷射而出，呈淡黄色液体。这是响尾蛇典型的毒液排出方式，与腹蛇科其他成员相似。在采毒过程中，响尾蛇充分张开上下颌，露出前部一对可活动的管状毒牙，清晰可见。采集完成后，工作人员将蛇放回饲养盒。至此，当天的毒液提取工作全部顺利完成。